Praise the Lord. Bishop Joseph Castillo here from Living Proof TV. And I'm so excited today because in today's program, we're going to take you to China and you're going to see one of my hit TV shows on the world's largest TV station, CCTV. It's called Foreigner in China. And there they're going to go with me to my son's school, to church, to different businesses and things that we did. And you're going to see my family life with my family, my children, my mother-in-law. And it's a lot of laughs, and it's a little peek behind the scene of how God is using me in China as a way to use media to reach billions of people. I know you'll enjoy it. I know you have a lot of laughs. There's English and Chinese subtitles, so you can read what it's saying, and I hope that you're blessed and you enjoy it as much as I have. Hey, stop scrolling right now because we have an exciting announcement to make to you. We have powerful teachings and preaching and encouraging words that will change your life, and it's all on our YouTube channel, Living Proof TV. So come down, go to our YouTube channel, watch all the great content episodes we have. You will not be disappointed. Revelation, teaching, preaching, authority in the Word of God. You're going to be inspired, you're going to be encouraged, and you're going to be ready to give the devil a black eye. Well, the Mingzi Jiao Subai, anyway, well, the Tijong Shir Subai. Well, the Lao Po Shir Dong Bei Ren. Oh. Han Pia Liang, Han Pia Liang. Well, the Gugu Han Shin Mu Wo. Ta Xiang Jia Hun Inga Jung Wo the Tai Tai. Taya Xiang. Ta the Mingzi Jiao Wu Bai. And Wai Wu Inga Mei Mei Tang Gang Gang Jia Hun Le. Ta the Mingzi Jiao Arbai Wu. 这是一段乔伊参加访谈节目时的视频， 来自美国的乔伊言谈幽默，深受观众喜爱。 如今因为400斤的体重 和她与东北女孩王玉婷的爱情故事， 乔伊受到了越来越多媒体的关注。 可是起初， 这门婚事却遭到了王玉婷父母的坚决反对。 第一眼那个是比我想象中要严重了，一看， 那我想的是顶多挺胖的，好像是肚子大一点了，这一看整个身体，那当然得吓一跳了，就瞅着就好像，哎呀，这么胖，有点太胖，我婷婷有点太胖了吧，有点。原来乔伊400多斤的体重，让王玉婷的父母实在无法接受。可是顶着家人的压力，两个人还是组建了家庭。一年后，大儿子王格出生了。原本态度坚决的岳母 不得不做出了妥协，从东北来到北京帮忙照看外孙。怎么是想不开的？哎呀，一听说孩子好像都舍不得孩子，还是心疼女儿呗。我说那也行，那我过去吧。他爸反正不太愿意让过来，他爸说你愿意去你去吧，我不去我不管。我这不我就自己来北京了。如今乔伊已经有了两个可爱的儿子，生活在一个屋檐下，每天看着乔伊的身影。 岳母总有说不出的担忧。我想说的就让他减减肥，少吃点儿，自己注意自己的身体。如果我是100公斤，哦，然后我的丈母娘她有面子，因为我很帅哥，我好看，所以我减肥可以给他们高兴一点。今天，乔伊夫妻和孩子们来到顺义的一处庄园参加亲子活动。 400多斤的体重让乔伊行动起来有些吃力，但为了让孩子们开心，他还是尽可能亲力亲为参与其中。因为在他心里，家庭的幸福始终是他最为珍视的。乔伊出生在美国的芝加哥，父亲在他2岁时意外离世，在乔伊15岁时，母亲也因病去世，乔伊成了孤儿，从此生活在孤儿院里。 为了生活，乔伊只能买得起价格低廉的垃圾食品，也因此养成了极为不良的饮食习惯。我自己在美国没有妈妈，没有爸爸，没有钱，我自己找工作，我开始工作。
我赚了一点钱，所以我做my pizza，我买汉堡包，这样子。 So hi Japan, Japan, Japan. 今天，乔伊专程来到健身房，在岳母的压力和催促下，乔伊准备先开始为期一周的减肥计划。 由于体重过大，乔伊的每一个动作都承受着高于常人几倍的负担。减肥对他来说其实非常痛苦。来中国后，乔伊曾经有过几次减肥的尝试，但都因为无法坚持而失败。这次尽管心里并不愿意。 他还是硬着头皮开始减肥。如今，乔伊和妻子王玉婷在北京开办了一家外籍人士咨询公司，有了属于自己的事业。 对于岳母的指责，乔伊并没有太多抱怨，而是想尽办法讨好岳母。下午，乔伊就利用休息的时间专程陪岳母到市场采购菜品，因为400多斤的体重，乔伊几乎走到哪里都会成为焦点。哎，一份这个，一块。嗯，一块。对。还有那个，还有这个，两个，两个够。不要不要，有家里有。家里有。那个有，家里有。家里有。可是很快，乔伊的一个举动就引起了岳母的不满。哦，妈，这个很好吃。哪个？那个蔬菜，我喜欢的小的。不要，不要，不要。She's not letting me do anything, honey. 你让他拿，你来拿来，让他自己拿。这个9块8。谢谢，什么好吃的？谢谢。意大利面包，这是姜可以加面包。站着吃的。对，这是意大利的。好。如今，乔伊的体重已经超过了400斤，他明白，这样的体重和不良的生活习惯，很难让岳母接受。 为了讨好岳母，参加完活动回家的路上，乔伊专程为岳母买了蛋糕。看到岳母身体有些不适，乔伊很是心疼，主动提出要带岳母去做按摩。我不想去了，每次你不想去，你说哦，每次我都不想去，对，他每次让我去，我真的不想去。节省钱不花钱，但是我说了没问题，come on，就是说，每次他说哦，节省钱，节省钱，要买房没有，没有钱，没有。我真的每次让我去吧，都是告诉你们有什么事情，我然后你非得发什么房。我说我不去，我不去，他多少都是安排去。走吧，张文杨记，女人第一，男人第二，是不是？是。Do I have the keys？ 不要不要，现在先不要，暂时不要。原来。 Is God done with Tulsa? Or can the oil of the spirit be struck again? Has COVID caught the buckle of the Bible belt with their pants down? In the middle of the world's darkest hour, Bishop Joseph Castillo of All Nations International Fellowship believes the spirit of revival is here and ready to be poured out on those who fearlessly preach the glorious full gospel of Jesus Christ and refuse to shut their doors. In the middle of this drought, a river is springing forth. The River Church has come to Tulsa by divine mandate and will be opening its doors this summer. Join us at the River of Tulsa at All Nations International Fellowship.
有，好，走吧。哦，慢慢，我自己拿，我自己拿，没问题，我自己拿。你看这皮件儿，你说你早说。我放垃圾。你放垃圾，你放去吧。对，这活应该你来干。昨天你看，外面有很多垃圾。啊呀，我都扔了。都扔了，把那个点心都、蛋糕都给吃了，是不是都吃了？昨天晚上和那个都吃了，听不懂，你看那样，我听不懂。虽然岳母嘴上说不愿意，但是对于乔伊的孝顺，岳母其实还是十分欣慰。我要两个人做足疗按摩，因为我想请我的丈母娘，因为她很辛苦很累，带我的孩子天天，所以今天我想请了她。可以。所以两位可以吗？可以。好，丈母娘可以坐。可是到了按摩店里，省吃俭用惯了的岳母很快对乔伊安排的按摩项目提出了反对。妈，你喜欢那个足疗，想足疗按摩，有一起足疗还有按摩。我不做足疗，我不要做足疗。不要足疗 OK, 我不要足疗。好，没问题。按摩就行。其实男的要女的你想男的还是女的？女的。两个女的可以。好，放松，放松。花钱的时候，他的压力很大。放松，妈妈，我放松。他这一个劲儿就是花钱，他什么都要，他什么都给你，他就需要你的钱，现在就是。需要我的钱。他就要你的钱，想。那苦。我信他们。你信什么他们？你信我的。不信他们，信我。他不想我花钱，所以我要骗他。我们做按摩，他说按摩多少钱？我说哦，一个小时60块。他说哦，真好真好，然后很高兴。我真的告诉他多少钱，他的脾气不好，因为他想我们接受钱，所以 ，you know, 我要给他礼物，给他东西，请他吃饭，我不可以告诉他多少钱。你看他就这性格特别好，就这几年来始终就这样式的。去内蒙古吧，去蒙古了，去蒙古给我买了双大毛袜子，花70块钱，完了买个围脖花300多块钱，那给我烧个礼物也是烧礼物。上韩国吧，没有啥买的，可能是给我买个这么大个巧克力，这老高价，也得100-200，有200多块我看那里。我就觉得他吧，反正不管上哪儿，上那个老挝去也是给我买件衣服。也就是确实就是胖了，别的毛病挑不出来。妈，你怎么样？很舒服。真舒服吗？但是累了，时间长乏了。你要说不舒服了，就让你按摩去吧，泡不清泡泡脚。减肥一直是岳母的一个心结，也是她对乔伊唯一的要求。其实乔伊一直迟迟不肯减肥，是有着自己的苦衷。究竟是何原因，乔伊一直抵触减肥？我现在我觉得，这是我的机会。减肥之路困难重重，他又能否坚持到最后？他要是把肥减下，那就那时候特完美了，那就。外国人在中国，精彩继续。今天，乔伊收到邀请，准备前往朋友的一家公司，可是半路车突然出了问题。这让他非常着急。Broken? 哦。车坏了，这是雪佛兰的。最便宜的车现在坏了，四百想买新车，但是没有钱。北京最贵的城市。原来乔伊要赶着为朋友的公司录制一条广告，
因为400斤的体重，乔伊成了电视节目的红人。不断增加的知名度，也会让他收到一些商业活动的邀请，而他也抓住这些机会，赚取一些额外的收入。我上班7天，每天14个小时，12个小时。那个时候没有孩子，然后有一个孩子，现在有2个孩子，所以赚的钱没有投资不容易，所以我们很辛苦，我和我的老婆上班，一起上班上班上班 and 不容易， you know, 北京是贵的城市，所以现在我找一找别的办法可以赚钱，可能有机会。你说你的妻子是中国人？ He's asking me if my wife is Chinese。对呀、啊，我的老婆是一个中国的美女。那你和你的家人在中国生活高兴吗？对，我的家庭都很幸福，我们在中国都很高兴。现在，乔伊和妻子王玉婷在北京开办着一家外籍人才咨询公司，虽然收入还算稳定，可是抚养2个孩子，支撑一家五口的生活开销，依然让乔伊面临很大的生活压力。乔伊明白，400斤的体重已经成了自己的招牌，所以对于减肥，他并没有强烈的动力。我的老婆说400减肥，我的妈妈说400减肥。我现在我告诉他们，可能我减肥我没有命，所以我是胖子之前可能觉得这是我的问题，我现在我觉得这是我的机会。虽然与岳母的观点不同，但是乔伊明白，家人让他减肥也是为了自己的健康着想。刚忙完了广告的工作，乔伊又赶紧来到健身房锻炼。因为体重过大，乔伊必须格外小心，每一个动作都有可能伤到筋骨。为此，他专门请来了教练，对他进行针对性指导。可400多斤的体重，对于教练来说，也是个极大的挑战。他的骨头无法支撑他这么大的体重。他随便做一些锻炼，他。Hey, stop scrolling right now because we have an exciting announcement to make to you. We have powerful teachings and preaching and encouraging words that will change your life, and it's all on our YouTube channel, Living Proof TV. So come down, go to our YouTube channel, watch all the great content episodes we have. You will not be disappointed. Revelation, teaching, preaching.Authority in the Word of God, you're going to be inspired, you're going to be encouraged, and you're going to be ready to give the devil a black eye. And the Bible says that the mantle fell off of him, and he saw him no more. And Elijah took hold of his own clothes, he rent them into pieces, and he took the mantle of Elijah that fell from him.上来，之后他的血脂会高，甚至有的时候会出现一些眩晕啊、高血压、啊、都有可能。所以在这种前提下呢，我对他的锻炼方面呢，首先以保护他的关节、保护他的神经以及保护他心率上的平稳为第一优先。在这个基础上，带他做一些适量的，介于有氧和无氧之间的复合型训练。Just a little, okay? On the 1, 2, 3, 4, like this, going up, okay? Okay. Come on. All ready?Okay. 1, 2, 3, come on. Yeah. And you can use some power, okay? Yeah. Yeah. 3天的训练，乔伊已经减掉了3公斤。虽然过程有些辛苦，但这也让乔伊看到了希望。这一次，他要为岳母和家人再坚持一把。他很期待，一周之后自己的体重究竟会有怎样的变化。从健身房出来，乔伊回到家已是下午，而岳母一直在等着为他准备午饭。你中午不是回来吃饭吗？你中午吃完了？没吃。
没吃呢。不吃不吃吧，你饿着，饿一顿吧，胖扛饿。你煎饺子怎么的？虽然嘴上这么说，但得知小姨一直没顾上吃午饭，岳母还是很心疼，赶紧为她煮上了饺子。嗯，这味儿很好，很好，很好，香的真好。给，端走吧。哎，洒了。不洒。Time to eat。为了照顾乔伊的口味，岳母还专门做了她最爱吃的煎饺子。这饺煎我有食欲了，我就愿意吃这样的。真好，真好啊！最好，比餐馆好。你就夸吧，谢谢你。你就捧着说吧。不好意思，我不啥不理了。因为我要去买东西，肚子很厉害，我非常感谢你说对。吃吧，爱吃就可以了，就行了。可是，当看到乔伊风卷残云般吃光了所有的饺子，岳母的内心又纠结了起来。多了，没问题。他吃多少都不知道自己。下午可以吃多了，是不是？我吃了几个，你吃了两盘，两片啊，两盘，晚上不可以吃了。对，晚上少吃。你看，晚上少吃。晚上我可以吃。可以不吃，不吃，喝点汁儿。都不吃。喝果汁儿。果汁儿。晚上喝果汁儿。还有披萨。还是吃啊。这么好吃，实在可以睡觉。哦，吃饭饱了不能睡觉，吃饱饭不能睡觉。我吃饭了以后，我很喜欢睡觉，是胖那样。真的？你吃饱了饭睡觉，人是胖的。明白。你现在就得受管制，你现在属于我们的犯人。可以十分钟睡觉。不可以。十分钟。不可以。还有半个小时接下来是。可以。妈呀！我说他这么大膀胱，你不给他吃那么多，他自己得点餐，到没有饭的时候，他饿，他受不了。他膀胱在这块呢，你饿了什么心情他就什么心情，因为咱们当老人理解他的那个劲儿。你像有的想不到了，你光知道他捡，你捡到他饿他也受不了。也是我的丈母娘，她做的饭特别多，她说每天说乔伊减肥不吃这么多，当时吃饭的时候他说吃戳的你喜欢，还有一个披萨吗？还有一个披萨，还想吃多。我不怎么办，我吃多。你不是睡十分钟吗？三十分钟可以。他要不健身的话，搁家谁能整了他，谁能受了他。他躺那会儿了，他躺那谁死。哎爸爸，我们一看也没人管他，叫我睡一下。反正是也就坚持这么多年，就这样。真的假的？是。没法管着他，你怎么办呀？你说。如今，对于乔伊所有的好，岳母都已经记在了心里。但是他最大的心愿，还是希望乔伊能够减肥成功。说句良心话，目前到现在为止也是有这个想法，但是吧，就是反正是就是不去那个什么，不像早先那个心里老是那个挺，好像挺内疚那个劲儿的哈，老是有点内疚那个事儿的，好像心里总是有个结似的。反正结开了，反正不过一瞅他，哎，你快减减肥吧，就是心里反正总是这么想。他要是把肥减下，那就那时候特完美了，那就。对于乔伊来说，尽管减肥是个艰巨的任务，但是这次他下定决心，要为爱坚持下去。而他又能否成功呢？我真的愿意为爱受一次。只有一秒也是曾经属于我和你，希望你愿意为我爱一次，你会知道我是值得珍惜。我爱着你，你爱着自己，没有问题。哇，像是这样。
scare you. Slowly. Oh my god. Slowly. 乔伊成功地减掉了8公斤，这令他十分开心。老师辛苦给我教课。平时强度也这么大吗？哈，很大。他是一个非常有意志力的人。是在的，因为锻炼。他不像一般人偷懒，比如说，我今天他自己在这里练完了以后，教练不在边上，他自己就偷懒，从来没有。他就是自己意志力非常坚强。谢谢老师，你真棒，谢谢你。那就好。好。现在我205公斤，所以我减了8公斤。And 我的安排是这个月份，我想可以减还有5公斤，因为我想200公斤下一点可以开始。如今的乔伊还会继续着自己的减肥计划，为了这个。Hey, Bishop Joseph Castillo here, and I trust you were blessed and encouraged, but you only got an appetizer, a little hors d'oeuvre. I'm just whetting your appetite. The entire message will be available at quarantinechurch.com. So if you go to the website and you register at Quarantine Church, you'll have access to today's teaching, plus the entirety of it, and the whole series, the archives, and everything that we're doing in this particular series, and I trust it will bless you. And when the quarantine's over, you might not have a church like this in your town or your city, but you'll still belong to this fellowship. A Quarantine Church is a member. You'll get Zoom calls, personal prayer times, personal ministry, prophetic healing, intercession. Be part of an online community here at Quarantine Church. And we're going to be posting new videos constantly every day, every couple of days, whatever. That's going to all be on YouTube. So make sure you subscribe and click the little bell icon there. So this way you'll get a jingle or a message every time we upload a new video. Thanks for watching. I trust you're blessed. I love you. I'm gonna show love and power to show this mercy.We're sorry.